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爱拆，我是考拉。上周呢，小米发布了 Max 系列的新机小米 Max 3。作为升级产品，其在屏幕尺寸、电池容量、相机方面都有很大的提升，吸引了众多米粉和消费者的关注。而考拉呢，则比较在意它的内部结构和做工。这么个大家伙里面是什么样的？电池究竟占了多大的面积？有没有什么特殊的设计？下面我们就通过拆解来找寻答案。小米 Max 3设计简约，跟今年发布的小米中低端机有着极为近似的外观，所以在拆解步骤上也是大同小异。取出 SIM 卡槽，拧下底部的两颗内五角尾插螺丝，接着又是保留节幕，徒手开后盖。然而实际操作的时候，感觉跟想象的完全不一样。小米 Max 的金属一体后盖扣合严密，按理说硕大的机身很容易找到突破口，可尝试了几次都纹丝未动，最后还是从 USB 接口附近抠开了一个缝隙，然后一点点向两侧推进，最后并不轻松地打开了后盖。过程中右手拇指和食指的指甲也都劈了，看来又得养一段时间才能继续施展绝技。小米 Max 3的指纹模组与主板之间通过一条 FPC 连接，不过跟前段时间拆过的手机不同，这条 FPC 比较短，没有足够的空间把后盖翻过来，只能先断开连接的 BTB。从 FPC 上的 logo 来看，小米 Max 3的指纹识别模组来自于 OFILM 及欧菲光。来看一下后盖，之所以这么难打开，主要有以下几个原因：一是后盖没有想象中那么薄，比红米手机和小米6X都要厚实一些，整体硬度较高，延展性则较低，这样就很难通过轻微变形打开突破口。二是屏幕总成与后盖间扣合的卡扣非常多，基本两指的宽度就会有一个，把各个角度的受力点都照顾到了，线连卡扣之间共同作用，在不借助工具的情况下很难撬开。三是后盖的弧头设计将所有的卡扣和受力点串联起来，加之后盖边缘经过 CNC 打包处理之后，那种整体的扩合性成倍增长，就像是一双大手紧紧抓住了屏幕总成。最终之所以能从 USB 接口附近突破，是因为这里卡扣数量较少，且接口较多，抵消了一部分扣合力。后盖内四周边缘有大量的 CNC 切割打磨痕迹，有的是用于扣合，其他的则是为了部件和主板预留对应空间。顶部和底部都经过了纳米注塑，其作用是与那些密集的触点结合，保证手机的信号稳定。外部看到的天线带也跟它们有着密切的联系。四个边角做了一定的加厚处理，降低跌落时产生的冲击力。上方分布有多处泡棉，是为了填充主板与后盖间的空隙。考拉在后盖底部发现了一个有意思的地方，一条很薄很窄的 FPC， 上面有4个触点，顺着看过去是一个非常熟悉的部件——麦克风。没错，小米 Max 3的麦克风并没有集成在副板上，而是通过这种特殊的方式固定在了底部对称孔位处，通过触点与副板连接。这在考拉拆解过的小米手机中也是第一次见到。小米 Max 3是标准的3段式结构，中间一大块电池异常的醒目，能够做到5500毫安时，也是得益于这超大的尺寸。就现阶段技术来说，长续航最靠谱的方案还是大容量电池，系统和软件优化也都是在电池容量值基础上的辅助操作。所谓巧妇难为无米之炊，讲的就是这个道理。该电池供应商为兴旺达电子，它也是小米的主要合作伙伴。小米 Max 2、小米5X、小米6X、红米 S2 的电池也都是来自于兴旺达。相较电池而言，主板面积所占的比例就要小很多，而音腔和副板的比例则更小，这也是超大屏手机的一大特点。中上部有一块 U 型的石墨散热贴，尺寸并不大，主要覆盖主板 A 面金属板中间以及电池上部的区域。对于如此大的手机来说，这样的外部散热面积确实有点小。不过在金属板中间裸露的位置，我们发现了铜箔的痕迹，看来小米 Max 3并没有真的忽略散热，而是选择了多种介质的立体散热。主板上层并没有大块的塑料盖板，也没有采用顶部小块塑料盖板的方案，而是选择了一块大面积金属板覆盖。如此做有3个原因：一是金属板比较薄，便于控制机身厚度；二是纯金属的散热要优于塑料；三是因为该机的天线带设计在了金属外壳顶端和底部边缘，依靠众多的铜片实现信号溢出，也就不需要小块的塑料盖板再重复做一条天线了。撕掉石墨散热贴，拧下金属板上所有的固定螺丝，便可以轻松取下金属板。A 面有2块泡棉，其中较大的一块对应指纹识别模组，稍小的一块则是对应指纹模组 FPC 的连接点。金属板 B 面同样有多处泡棉，顶端一块 L 型的对应前置摄像头和后置副摄的 BTB， 底端长条形的泡棉对应后置主摄和屏幕的 BTB， 还有2块黑色长方形的，其中长条对应的是主副板 IPC 的 BTB， 小方块对应电池的 BTB， 底部中间圆形泡棉对应的就是主板下方圆形区域。上述这些泡棉都是为了填充和加固，至于金属板上各种冲压造型以及镂空，则是为了主板部件相关器件和连接器预留的位置和露出。金属板 B 面顶端有一块 FPC， 上面有4个触点，两两对应听筒和主板上4个弹片，它的作用就是连通听筒和主板，集中的2个触点连接主板，分散的2个触点则连接听筒，这也是为了照顾听筒和主板的特殊结构设计。听筒位置的 PCB 做成了镂空状，将听筒露了出来，也可以说通过这个镂空将听筒嵌入其中，为的就是控制机身厚度。因为传统的听筒多数呈长条状，比较薄，体积也相对较小，它会嵌在屏幕总成顶端槽位中，与总成内侧金属防骨架持平，主板盖在上面会与其触点直接连通。而小米 Max 3的听筒则不同，它还兼具扬声器的功能，与底部音箱形成立体声，其整体呈正方形，比传统的听筒厚，体积也相对较大，嵌在屏幕总成的槽位中后，
还会有一部分高出金属防滚架。这时候如果还用传统方案把主板盖上去，那主板其他区域就会呈悬空状，需要大量的填充才能保证稳固，同时也会令手机的厚度大幅增加。所以小米 Max 3在这个位置做了 PCB 镂空，然后通过金属板顶端4个触点的特殊设计，实现听筒与主板连接。之前红魔手机和联想 Z5 为了保证听筒连接并控制厚度，也采用过类似原理的局部设计，依次断开电池、主副板 IPC 和屏幕的 BTB 以及右侧黑色的同轴线，完事就可以把前置摄像头拆下来了。拍照是小米 Max 3升级的重点，这颗前置镜头为800万像素，光圈 f2.0，支持面部识别。拧下主板剩余2颗固定螺丝，用镊子很轻松就能拆卸主板。这时候双摄也能拆了，断开2个 PTB， 取下后置镜头。双摄看似是一体的，实际上2个摄像头分别连接在主板上。主摄1200万像素，光圈 f1.9， 单位像素面积 1.4 μ， 支持双核极速对焦。副摄500万像素，实拍的效果可以看下开箱视频结尾的样张。对得起这个价格，比上代肯定要好不少。由于手机的尺寸比较大，虽然主板所占的比例不高，但相较于普通手机的主板还是要大不少。但是作为非旗舰机，功能没有那么多，就必然造成主板提升度相对较低，这点在 A 面表现尤为明显。没有太过重要的芯片，中间金属屏蔽罩之外，剩下除了连接器和镂空，基本没啥东西。在这一面，我们看到了 C1MPEQ 的标识，看来小米 Max 的 PCB 供应商为台湾的华通公司。之前小米 Max 2的 PCB 也来自于华通。另外，旁边还有6G 128G 的字符，应该是方便产线分拣和安装时区分版本。另外，所有的 BTB 连接器外沿都加了一圈泡棉，以提高连接器的密闭性和稳固。重点还是在壁面。中间那个屏幕罩可以拆卸，其外层和对应屏幕总成的位置都涂有硅脂，而且屏幕一侧有2块非常大的铜箔，对应这个芯片区域和 SIM 卡槽。前面我也有提到过，散热肯定不会只一片石墨贴那么简单，无论 A 面还是 B 面都有铜箔。在打开这个屏幕罩之后，里面还有2块蓝色的导热硅胶片。好吧，这阵仗放在骁龙636上足够用了。屏幕罩下2颗芯片，带有高通标识的便是骁龙636处理器，旁边标有 SEC819 的是三星 128GB 闪存芯片。回到屏幕总成来说一个小点，小米 Max 3的电源音量键通过触点与主板连接，其使用的是珠光灯机上常见的锅载片，反馈力度和手感适中，比那种大圆片要强很多。下面处理音腔，拧下所有能看到的螺丝，然后用镊子撬起，没动静，再撬还是一样。试了一下受力点，应该是音腔下面有双面胶，拆后发现的确如此。说实话，这个音腔有点小，想来也是为了给电池预留空间，最大限度进行压缩。好在呢，听筒也能发声，多少算是个弥补吧。断开黑色的同轴线和主副板 IPC 的 BTB， 副板就能取下来了。至此，小米 Max 3的拆解就完成了。简单总结一波，作为一款身材硕大，甚至有些笨拙的手机，小米 Max 3的内部却透着份清晰，也算是粗中有细。为了照顾超大的电池，很多部件都在尺寸甚至是功能上做出了牺牲。这就是一款产品的定位导向。大屏幕、大电池本就是 Max 系列的标志，既然确定了这个核心，其他一切都要为之让路。甚至是小米手机一贯饱受好评的性能。在同价位当中，小米 Max 3用的这颗骁龙636并不算最强。我之前在很多拆解视频当中都说过，成本是固定的，这里多花钱，其他地方必然会少花钱，而且还要考虑到每款产品不同的受众以及跟同品牌机型的区隔。如果真的用了骁龙660或者是骁龙710，有几款已经上市的小米手机就会显得比较尴尬了。此外，不光是电池，为了控制机身厚度，一些地方也做了特殊的设计，例如听筒和主板的连接，最终是依托3个部件协作才得以实现。在开箱体验的时候我就说过，小米 Max 3是一款例行升级的产品，在这个价位和它定位的领域里，属于一款水桶型产品，没有太过于突出的亮点，也没有过于明显的短板。如果你不在意庞大且稍显笨拙的机身，更看重大屏续航，平时看视频多过于玩游戏，小米 Max 3确实是个不错的选择。好了，本期爱拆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至于拆解的相关评价，大家直接看评分就好了。如果大家觉得视频还不错，就请订阅一下爱玩客的视频频道，微博、微信搜索爱玩客英文即可关注官微和公众号，加微认证的那个就是了。所有新鲜视频第一时间推送，不会让你错过任何精彩内容。